那么我上呢，今天去买了假面骑士嘎恰多和 GIS 的冬季剧场版的电影院的这个提前购买券。我们来看一下里面内容啊。首先呢，这边是有一张可以兑换电影院门票的一张卡。那这张卡的背面呢，这边是有二维码，刮开之后就可以在电影院的机器上去更换当天的这个门票，这设计还是挺不错的。再来看一下呢，提前购买的现在还有一张特点，就是这个 GIS 的 KMI 形象的一张卡牌，等级呢是 EX 的，这个设计还是挺可爱的。那我发现这张卡牌好像是可以和之前 GIS 这张卡牌组成一个最佳组合啊。等一下咱们可以来听一下他们的音效。那接下来就来演示一下这张卡牌的音效。那么先来听一下单张卡牌的音效。好，那咱们来听一下和之前这张 GIS 卡牌是不是能够有最佳组合的音效。这两张卡牌的音效是完全一样的呀，好像没有什么特别的。OK， 那接下来听一下这张卡牌和这把武器联动的音效。